弘扬，我在拍你的英姿哎，来了。早安，早安。我们现在位于呢，我们台东的富冈渔港。我们待会要坐9点半的船到绿岛，大概花费1个小时的时间抵达绿岛。然后我们刚刚已经坐车坐了大概5个小时的车程。你睡了多久？你到后面，你要问自己说哪时候没睡啊？他到了第1个休息站之后都没睡，然后之后就应该睡全程的。是谁啊？一只只啊！搞笑。我们先去拿票，走走走。我们已经买到票了。我们刚刚差点来不及，所以这边规劝一定要提早来，然后不然才不会排得下那么多人。往前看，它的位置主要是以就是上去先选位为主，所以还是建议大家可以提早来。你是阿嬷级的那个防护。你是要去采鹅啊？要绿岛，鹅啊是你要去。哎，这个那是什么海女啊？那叫海女啊。不武装。都挂不住，因为现在戴口罩。好，准备上船了，哎，给票了，给票。给票一下。对，给票，走了走了，上船。耶，上船了。晕了，防疫还是要防疫做好哦。开始晕了，一点都不健康。把持住哦，各位。好多站在哪？这里啊。好啊。你要跟他一样，第一炮来不及。第一炮来不及。啊，那你最后那一炮是来几点的？我们没有，蛮憋到最后哎。现在我们到了绿岛的南寮渔港，我们现在要准备去亚曼尼的行李接送处。我们拿在绿岛这次总共会住3天2夜，主要是住亚曼尼这间旅宿。还是在这边呼吁各位，可以上船前1个小时吃晕船药，不然会吐得跟大家一样。啊，这个是最后的马后炮。亚曼尼。先订什么到底是赖鹏洋 ？OK， 对。那行李的部分帮我贵重物品跟易碎物品帮我拿起来。好，贵重物品和易碎物品拿起来哦。因为我们有事先租那个摩托车，所以我们要先去我们摩托车的地方牵车。为啥要牵车？啊，不然你要用走路的。汽车太贵了啦。耶、我们来到了第1站，来到的是非炒不可海鲜食堂。其实我们这次规划行程没有特别规划，就是随便来随便走。哇，上菜喽！
在我觉得能够在小岛上吃到这种热炒店，我觉得算是一件很幸福的事情。你能奢求什么呢？可这道菜那没比呀，没什么味道。我觉得它调味有点清淡，不知道是我个人问题，是你也觉得很清淡？还好啊，还行啊，就还行菜的甜味还不错。就是还保留它原本的甜味。对，可是我觉得它味道可以再松一点。海香菇，他说是用那个什么鱿鱼上面的那个头的三角形吃的，好吃吗？真的假的？一样薄逼。这就是所谓的海香菇。我觉得跟大家总结，我觉得如果你们是喜欢吃重口味的人啊，来这间绝对会让你失望。可是如果你们是想要吃清淡一点，然后想要品尝真正海鲜的甜味的话，我觉得你们可以来这家。而且这家的鱼他们都觉得还不错，我觉得还可以推啦。哦，脚架底下啊，这里呀、脚架，我们现在来到了一个就是叫什么地方啊？我也不知道什么名字哎。啊，这边大家都在拍照哦。完美街拍地。弘扬，我在拍你的英姿哎，来了。干嘛？走过来。OK 啊。哇，弘扬上来了，来，弘扬说一下你的心得感想，弘扬。赞！他们因为刚刚爬不起来，所以他们从那边走过来了。你好好笑哦！哦，这怎么那么痛啊？要过来，我不会赶过去。那个后面在干嘛？这个鞋子会痛哎。我们现在在观音洞，观音洞这边的话，它主要是以那个绿岛人的信仰中心，里面有一尊叫观音石像。我记得我之前有做过功课，他好像说每一个人都会看到观音的不同的面相。因为它是一颗石头，它其实不是一个，它其实不算是，它不算神像，它是一个很像神像的石头。所以每个人见解不一样，有各种角度。对，所以还是要来参观一下，拜访一下。用走下去。要走下去，观音洞。下面还有东西耶。有一个类似小对，这就是观音神像。那是水吗？有，听说这边就是绿岛人的信仰中心。拜拜。丢进去然后拜拜吗？有没有看到很多癞蛤蟆？那有癞蛤蟆？是活的吗？癞蛤蟆。哪里？他们丢到它，碰到它就可以了。哎，哪里？石头吗？是石头很像癞蛤蟆。自己想象一下，好像有那个嘴巴鼓鼓的。你要丢钱啊！哪里有鼓鼓的？好像砸到它就可以那个。砸到它。哪里鼓鼓的？最里面吗？凸出来那个吗？对，这一个，砸到了这样，有好几个哦。鼓鼓的。我上次也看到的很只看到最里面最右边那个。你说白白的那个嘛，对不对？哎，喝喝看海燕窝。是啊，哥，蛋呢？好好喝哦！来观音洞一定要漱这个。啊，苏姐。我觉得很好喝哎，很好喝好不好？对啊，而且夏天骑在这边呢就非常的热，然后骑到观音洞的时候喝一瓶这个
那个什么冰沙的海燕窝，你一定会觉得透心凉。有点像黑糖冰沙。推推。这个地方是那个绿岛的小万里长城。我很大，我来过啊。走，就走还是瘦了。黄洋，你背我们过去啊？没有人要过去啊？没有人过去。要走啊。我想过去哎。走啊。那你过去吧。那走吧。这边走下来就可以远眺睡美人还有哈巴狗，就在那边超漂亮。我们再往下走一点，就可以看到更多。啊？为什么睡美人肚子会凸凸的吗？为什么？因为那是放绿岛人垃圾的地方。对，所以它会越来越凸越凸。它好像翻过去就是绿岛的那个垃圾掩埋场，对不对？对，所以它现在已经类似怀孕了。嗯。之后如果等它生出来的话，地球就会。所以大家还是要好好的爱护。哎，这很漂亮哎。哇，山顶应该更美。上面更美。对啊，上面更美。加油，跑起来！好，我再跑过去。速度小点。上啊！你看辛苦了，那么爬上来之后的风景就是特别的漂亮，有没有？走。没有。走。真的很漂亮哎！你看这边，这边是美人鱼，还有哈巴狗沉睡的美人鱼。